8月13日，陈冠希在社交网站发了一张秦舒培的写真，并配文 For the sexy ladies， 给性感的女人们。显然在他眼中，秦舒培就是一个性感的女人。不过看了秦舒培这组写真照后，只能说一句，果然是情人眼里出西施啊。照片中，秦舒培身穿蓝色条纹衬衣，头戴浅黄色草帽，打扮很小清新，与性感二字完全扯不上关系。而且由于衬衣太紧身的缘故，还显得其小腹微微凸起。另一张照片中，秦舒培换上了一顶超大复古帽子，侧脸可见他五官立体，轮廓鲜明。大部分模特的身材都可以用高瘦平来形容，秦舒培也一样，即使解开了几颗扣子，侧着身子也依然春光未现。秦舒培这双手臂也太瘦了吧，几乎可以用瘦骨嶙峋来形容了，也不知道该不该说庆幸女儿并没有遗传她这种瘦子基因，从出生到现在都是肉乎乎胖嘟嘟的。其实秦舒培一直不是传统意义上的美女，用一个流行词来讲，她长了一张高级脸，棱角分明，气质分明。正因为这张极具辨识度的亚洲面孔，秦舒培成为亚洲第三位登上维密天使舞台的超模。按照陈冠希以往挑女友的口味，秦舒培完全不是他的菜，但没想到两人就是看对眼了，而且恩爱到现在，让不少人都大跌眼镜。可能是秦舒培身上有种独特的气质，所以才深深吸引住陈冠希这个浪子吧。如今他俨如秦舒培的迷弟，形容他是自己心目中的蒙娜丽莎。